我是去年有一个开设的案子，流水总共就几百米，啊，是煮的。饭已经处理完了，网络开设，我是相当于是试了水，没有准备去做这个东西。怎么试的水啊？就我那个朋友告诉我所有的全盘怎么做，就弄了3天，就停掉了。所有模式全盘都是一样的操作，合法的游戏平台进行虚拟货币上下分，并用第三方直播平台进行导流获客。你们怎么在第三方怎么用虚拟币上下分呢？我们提供账号给玩家，玩家去游戏当中去玩游戏，出了分，我们上游有人买回来，我们相当于给这个虚拟货币转换了。他下注怎么下注的？在游戏当中，比如他们是打那个 boss 下了就有多少分金，那我们这个东西就是某鱼达人，他进去打鱼，鱼死了会有这个金币，就是他都不用花任何钱，就只要愿意玩，买积分，起步1000万，起步1000万是要花多少钱呢？30米，然后买了积分才能去玩是吧？玩了之后如果有出分，就能够把这个分换成钱。你们怎么给他换成钱呢？后台直接把密码改了就好了，接着卖，发红包给他了。对，还有某宝直接转账给他了。但是我实际上就有几百米的流水。就是你们是小代理，你们上线有个大代理，真正的老板在村外。对，我那个朋友已经处理完了，我取保了将近7个多月。他怎么处理的？做进去了6个月多一点，今天刚出来。行，那我觉得你不用担心了，你都没达到犯罪的标准，你这个可能还是会被认定为有一定的帮助作用，这个帮助作用很轻，你的取保可能到期就自动解除，解除完可能就没啥事儿了。